务人员在发荧光棒哦。那等一下呢，我需要第一首歌的时候，我需要我们现场的朋友帮我把你的荧光棒通通打开，然后用亮亮的，好不好？因为这一首歌呢叫做 Fresh Line。那我也相信我们现场的朋友同事之间或者是跟自己的主管之间呢，都是彼此的光明灯哦，会互相的帮忙，互相的帮助。所以这一首歌是特别要送给我们现场所有的嘉宾跟同仁的，所以请把你的荧光棒拿起来，好不好？请把你的荧光棒弄亮，然后拿起来，因为这首歌需要你们的帮忙，需要你们的加持，才会变得特别特别的有意义。所以请现场所有的朋友，请把你的荧光棒拿起来。那边的朋友的荧光棒呢？这边的比较多，这边的比较少，好不好？因为这首歌是特别要送给你们的，所以我一定需要你们的帮忙，好不好？这一首歌曲